您好，我是戴中仁，欢迎您再度收看《国宝档案》。今天我们播出第二集的中国玉器艺术的新观点。昨天我们播出第一集之后呢，那么介绍了在国立故宫博物院所进行的一次玉器的特展，很多人呢都非常的喜欢我们这个节目，同时呢很讶异，原来呢过去古人他们的视觉艺术是如此的这个惊人，同时从现代心理学的角度呢也可以去理解那么过去的古人他们的伟大啊。今天节目呢一开始呢我们要先介绍一个不是这次展览当中的玉器，就是画面当中你所看到的，这是在三年前我在香港的一次拍卖所看到的一件玉器，这是一件这个神兽啊，画面上你觉得很大，其实它非常的小，比我的巴掌还小啊，就是你可以握在手上的啊。那次的古玉的这个拍卖呢，我看过了所有的玉器之后呢，这件东西我看的最久，后来在当天晚上吃饭的时候，一个台湾的资深的收藏家朋友就问我，他说假如全场的玉器只买一件的话，那么他想听听看我的意见去买哪一件，我说呢就这个，只买这个就好了。这件东西呢，他问我说啊，花多少钱买比较好呢，我说这当然取决于你口袋有多深啊，不过我说呢，我认为1500万港币买不到。他吓了一跳，这件东西当时估价呢只有15万港币，但是我认为1500万港币买不到。后来拍卖结束了，这件东西卖了2476万港币，相当于新台币1亿元。这件东西是被中国大陆一个藏家给买走了，也很巧合，在几个月之后呢，我在台湾碰到了那么买这件东西的藏家，我跟他说恭喜，同时我告诉他说呢，那么在国立故宫博物院也有一件类似的作品。我们来看看下面这张图，这样呢就是在国立故宫博物院这一次那么战国跟汉代玉器特展当中，你可以看到这件玉器，同样的也是非常小的一件玉器。这件玉器呢它非常小，但是呢在我们待会的节目当中，你会看到过去的玉匠它是如何突破了玉料的限制，发挥了它你我都想象不到的想象力去完成这件伟大的这个艺术品。同时这个想象的背后呢还带给我们很多的思考，就是你眼睛所看到的到底是不是真相。怎么说呢，我们再度的走进故宫。我办这个展览的时候，我觉得是上天给我的任务。千拜托万拜托，请各位不要再叫他貔貅了。当时刚进故宫看到这些东西的时候 是什么心情？内心激动难以平复。把兽像毛巾一样扭转，它在小指头上面创造出难以视线的扭转神兽。我一直觉得这个汉朝的人跟这个战国的人，他们的当时怎么会有这么强的这个美学观哈？像这件兽，是啊，像这些神兽，我们这一只神兽为什么特地放在独立柜呢？因为我们也知道故宫的超级巨星，我们在后面看到是那只玉辟邪。但是如果我们就事论事啊，纯粹从艺术性、它的艺术成就跟它的技巧，其实这只带翼神兽远胜于大家耳熟能详的玉辟邪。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有时候艺术是无需多言，你去看看它的扭转的身形跟它那种肌肉的张力，
以及它两个肩膀后面的一对翅膀，人家说如虎添翼，就是这个形象。嗯，这个其实只要观众愿意环绕看一圈，再去跟那一件做比较，你就可以知道两者的差异。其实确实，是不可以道理计。这些东西到底原来是在做什么的？这么小，居然会有一个兽这么立体，能够活灵活现在上面。我们看原件，或乃至于看这些特写，你会认为它是个印章。我们过去也这么认为，认为它是一个金属做的印章。我们现在看它细节喽。我们看第二张照片，你看它的右后脚，或者我们看其他特实物，你就发现它右后脚是在一个弧面上面。是。它的左前左后脚其实前面是一个垂直的截面。你们说明明是一个座，为什么轮廓不太一样？要谈它，我们就得看另外一件作品，我们就会恍然大悟。我们来看这件作品，我们来做比较。你看这件作品呢，就有个木座，这是明代人做的，它变成案头的摆设。你仔细看，它上面实际上原来是一只汉代的箭位，就是箭矢器之一。你再仔细看，它左边有一只熊，右边有一只兽。我们后面还特地放了特写。你看右上角这张照片的最右边，其实就是这只熊的特写。你会发现这只熊的右后腿也在一个弧面上面，跟我们刚才所看这个玉印章的熊的后腿是一样的，它的设计概念是一样的。当这些细节我们理解之后，我们会知道其实这件作品本来是西汉的箭位，在流传2000年的过程当中，不知道什么时候断了，所以实在很可惜。所以明代人最有可能是明代人觉得这只熊如此具有张力，所以他就稍微琢磨变成残件修整之后，替他安上一个新的金属做的。了解。所以其实玉器迷人就在这里。这个好像是第一次出来的。对，我还讲了第一次出来是左下角这一件。那我们想说这个故事好了。右下角这一件啊，金光闪闪，这只鸠鸟以前曾经展过，它的后方那一件呢，图录可能有，可是没有正式展过。左下角这一件呢，实际上是从头到尾是有史以来第一次展。OK， 而且我们将会在图录上面看到，它是放在一个非常精致的盒子里面。这乾隆的收藏，乾隆替他收，另外做了一个盒子，请期待图录上面的照片。我说这个啊，说到一个有趣的事，我办这个展览的时候，我觉得是上天给我的任务。因为刚开始我想说这一只鸠鸟实在是非常精彩，要展览，所以我就把第二只请出来了。我觉得两只分量不足。那个是斟酌半天，到最后展览前2个月，第三只出现，所以我就老是不客气把它放出来。就在库房整理的时候，突然发现了这一只。原来不知道吗？原来确实有，可是因为我们的库房的院藏实在太多，我得一件一件慢慢看。而且它又有不同时代的鸠鸟，我们得做明确的确认，所以花了我一点的时间。那无论如何，它出现了。OK， 那老师不客气就拿啊，让他们在这边开会。要不这可能要说一下，这个鸠鸟是做什么用的？鸠鸟啊，当然你从它的系带穿孔，我们要讨论功能，系带穿孔是最准的。它有些系带穿孔是打在背上，但是我们怀疑是打在背上有可能是后打，因为考古或者我们常见的话，它都是穿孔，或者是用榫接都在腹器腹，所以。很多人都认为，或者大部分人都认为，他是一个鸠葬手。那鸠葬手在新石器时代或商代的时候，那可能那应该叫做玉烧，它是为了祭奠、召唤祖灵所用的法器。可到汉代就不一样了。汉代我们知道那个汉高祖其他的故事，我们知道这个鸠葬手已经变成一种尊重长者的一种象征。但是它不论它是怎么制作。它的艺术形式啊，各位看到那细节，你看这只白色的鸠鸟，你看它额头跟它勾绘，它那个线条，实在是令人难以置信，因为它这么坚韧，它得慢慢一点一滴琢磨而成，真是了不起。就像这一件吧，你看这一件造型的时候，其实你视觉会产生一个看不见的三角形，其实它存在。而我们刚才前面也谈过了，三角形这种楔形会产生一个向收肩方向力量，所以这个件作品就被拉抬起来了。你再仔细看它的设计。上面这一只毁龙或者是蛇啊，你看它蜿蜒之后，头部到中轴向上，它跟看不见三角形的方向感加成，所以就产生一个非常强烈的向上的动感，这是非常高明的设计，因为它实际上是受到预料的限制所为的设计，可它却化腐朽为生机，或者它把它的缺点
变成它的优点。当我们知道我们的视觉原来是这么运作，这几件作品我们来介绍其中一件。你看右最右边这件是玉武人，你看玉武人怎么设计呢？玉武人的目标是要表现出轻盈的动态感，舞姿翩翩，所以他选择了一个看不见的三角形的玉料去进行设计。你的视觉产生了三角形，自然而然你会产生一个向上上昂的力量。我们来看看这个玉武人怎么设计。我们现在已经知道战国跟汉代的设计的根本是碗形的坡形，无论是龙啊、蛇啊、兽啊，你看都是碗形的坡形。可是这是武人呢、啊，他怎么设计？所以什么叫做时代风格？时代风格就是创作者秉持着相同的设计原则在设计。陈良他不是龙，不是蛇，可是你看他的右袖到左袖就是碗形的坡形，这是典型的汉代的艺术形式。这种坡形会产生强烈的动感，我们都已经所熟知。更重要的是，你看这个坡形的中轴这条红线，其实它跟看不见三角形的斜边是平行的，所以它会形产生一个加成向左上斜倾的力量。更重要的是，你看它的眼颈袖项，脖子到纤腰一束，再到裙摆，你看是一个弧弯弧。我们刚才知道的弧线会产生向左的张力，所以你看这整件作品不但向上拉抬，碗形的坡形也产生向左上的力量，再加上向左的力量跟他的舞姿正好配合，所以楚腰纤细掌中心的美女，这个绝对是高明的设计。为什么？我们如果上网搜寻西汉玉武人，你会看到很多精致华丽的设计，可是就艺术成就而言都比不上这一件看似朴素的作品，因为这件作品其实完全掌握了视觉的特性。我是不知道现在的课本呢，那么已经改成什么样的面貌啊？在我念书的时候呢，这件东西是我出现，我讲是小学的时候啊，在那个时候呢，那么它的年代是六朝，不过后来已经更正了啊。那现在为止呢，很多人对这件玉器呢有很多不同的称呼，那么最多人称呼它叫做貔貅。如果你称呼它貔貅的话，最好要改一下，为什么呢？很显然的，你不知道它后面的来历。待会告诉您，别走开，我马上回来。这个展览的时候，我觉得是上天给我的任务。千拜托万拜托，请各位不要再叫他貔貅了。当时刚进故宫看到这些东西的时候，是什么心情？内心激动，难以平复。把兽像毛巾一样扭转，它在小指头上面创造出难以自信的扭转神策。太阳从哪边出来？你一定说东边。其实，太阳真的从东边出来吗？太阳从来没有变过，不是吗？太阳从来没有改变它的位置，很有趣吧？今天我们讲的是玉器。这次呢，国立故宫博物院所进行的这个玉器特展，前面的这个 title 有一段名称叫做“石幻之间”啊。去看这些玉器，我们可以看到它的雕刻的艺术之美，同样的也可以看到它的想象力。但是，我们一旦用想象力来形容这些玉器的一些个造型的话，就表示说你觉得这些造型呢，在现实生活当中是不存在的。不过，如果回到另外一面，从科学的角度，从物理学的角度，
反而可能告诉你，你认为不存在的，它反而是存在的。怎么说呢？我们先看看一个故宫的超级巨星吧。这件事我从小学念书，在课本上就有的。是，这件是故宫的超级巨星，确实是赫赫有名，世人无人不知。我们在谈这只神兽之前啊，我们得先谈第三单元想说什么。第三单元是感知世界与物理世界的对话。我们透过前两个单元，你知道我们的视觉是如何运作的，也知道我们视觉为何会产生动感跟张力。但是我们得回问我们自己一个问题，因为这个展览实际上是以人为中心的展览，我们在讨论都在讨论我们自己。我们势必要问一个问题：我们感知的世界是真实的世界吗？有人说你这展览到底是宗教展还是哲学展？哎，不是，我说这是文物展，只是我们在讨论我们自己而已。所以，我们透过这几件作品呢、啊，我们来讨论一下我们的视觉的特性。那在正式谈这之前，我们还是先介绍一下这重器吧，因为这实在太有名了，我们得郑重介绍一下。尤其中间这件可以说是第一次展，正式展，以前可能图录有，可是从来没有展过。为什么我们要把这只放在正中间？因为我觉得它是非常精彩的作品。我们这件作品想要描述什么？各位仔细看，它是在描述一只带翅膀的老虎，也是如虎添翼，只是它是喙具状。我们看后面的这些照片的特写，你会发现这只带翼的老虎，你看它的翅膀在哪？在胸口向后展延，呈喙具状，整个腿都是羽毛，这是典型西汉晚期叫东汉羽人的形象。为什么这件重要？各位仔细看它的耳朵或头角，乃至于向后延伸的裂羽，它是另外一个颜色，代表什么意思呢？代表这个作者他手上的原矿或者是原料是带有玉皮的玉料，所以他开始要思考了，我怎么样进行设计？他利用玉皮的颜色进行了巧雕，更重要的是他如何创造动态感呢？我当然我都开玩笑跟各位说，如果我们有机会把这件作品啊放到案头上，虽然我们知道大家没有这个机会，我开玩笑，但是我们在库房做过很多次这样的测试，就是你把放到案头上，只要在向后稍微0.1公分，它就倒了。这什么意思？可它因为它实际上没有倒，可是只要差一点就倒了。还记得我们刚前面谈的比萨斜塔效应吧？就是要来说明它，这代表它的重心正好穿过它的底边。恰恰穿过它底边，所以我们只要稍微一动它就倒了。还记得我们视觉特性吧？比萨斜塔实际上不会倒，可是我们都认为它要倒，所以这件作品放在案头上你一定认定它要倒了，偏偏它没倒。再加上它背是个圆弧形，曲线又出现了，更加强了它向后倾倒的力量，可是它偏偏就不倒，所以形成一个极其强烈的动感。它为什么这么设计呢？各位再仔细看它的姿势，跪踞蹲向后稍仰，它是要向上跃起腾飞的瞬间。这一件作品的设计者绝对是真正的高手，他太了解了玉料的玉皮的特性，以及了解我们视觉的感知，创造出这件作品，所以非得大家说明。当然了，我们不能忘却这只故宫的超级巨星玉璧贤。很多人都会说其实玉璧鞋实在太精彩，诚然它非常精彩，但是也有人会说这不是貔貅吗？在这里千拜托万拜托，请各位不要再叫它貔貅了。为什么？貔貅是只进不出招财，这是明清以来的观点，可是这是汉代的艺术，我们不能用明清的概念来看待汉代伟大的艺术。我并不是说这样有何不妥，只是它确实名实不符而已。但是我们要问啊，为什么它叫做玉璧鞋？很多人说那为什么叫辟邪呢？其实如果你问我，我会说它应该跟右边这一件一样，应该叫做玉神兽才对。它为什么叫玉辟邪呢？是因为乾隆把它叫做辟邪。我们透过这件作品啊来了解各位所不认识的乾隆。首先这些木作都是乾隆做的，乾隆可以说是有清以来的文创之主。你说真的吗？真的，因为这木作都是他做的。你说你怎么知道他做的？这叫资讯不对等啊！因为如果你有机会把这个木作拿出来，其实这个照片都公布了，你发现它实际上是两层有夹层，而且一翻过来，你会发现它写了乾隆御腕，那当然乾隆做的，在里头吗？对，它的夹层翻过来就写了乾隆御腕。这个其实这资料已经公布了，因为这个文章发表过，这乾隆下令做的。我们透过啊乾隆的御制诗，来认识一下我们所不熟知的乾隆另外一面。这件著名更重要的一个因素是因为他的胸口啊刻了一阙词，
瓷牌名是碗西沙，同一确实也在器座的底部。回答刚才的问题，为什么它叫做辟邪？因为乾隆这一阙词的第一句就写说：“何来栾属名辟邪？”就是说，哪里来了一只栾属动物叫做辟邪啊？因为乾隆叫它辟邪了，所以我们才把它叫辟邪。乾隆写诗作词啊，绝对不能等闲视之，因为它都有寓意在里面。而且乾隆是一个喜欢卖弄学问的皇帝，卖弄皇帝就是题诗作词是最佳的时机，因为他用了非常冷僻的典故。所以我们先跳过后面两句，我们谈第四句，因为第四句是这一阙词的关键。他写说：“汁水宜出吉侯家。”什么意思呢？汁水啊，就是一条河，你把它想成是基隆河、浊水溪、长江黄河，有一条河叫汁水。他说：“我怀疑这只玉辟邪啊，是出自汁水旁边的吉侯墓里面。”汁水宜出吉侯家，乾隆到底想说什么？你看，我们说要开始卖弄典故了。如果我们去查《水经注》《汁水注》，它里面有个故事。他说啊，汁水旁边有座大墓，年久失修啊，就是荒烟漫草，而且墓碑颓圮。有人在墓的旁边的土里面挖出一只巨石兽，比人还高。他的右肩膀上面刻了两个字：辟邪。哇，乾隆真正的用意开始要出现了。乾隆说，汁水旁边的吉成侯墓里面出了一只石辟邪，那我眼前这一只玉辟邪是不是也出自同一个墓啊？所以叫做汁水宜出吉侯家。乾隆到底想说什么？那我们就得了解谁是吉成侯。吉成侯是州府或包府，他是东汉的大太监。各位，我们站在乾隆立场想哦，太监而封侯，这是不可思议的现象。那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现象呢？我们都知道，东汉是中国历史上第一次宦官时代，它的根结在哪里？根结在于皇帝驾崩的年龄过轻。台湾的这个朋友们念书哈，其实有时候是不求甚解啊。那么或者很多人离开了学校之后呢，从此也没有再 update 哈。我们先说一下，你认为哈，地球为什么绕着太阳转？我想很多人的这个回答一定会说是引力的关系哈，的确，你还停留在这个牛顿时代啊。其实牛顿的这个伟大的科学家，他很多的这个理论呢，已经开始被改写、被推翻了啊。那么其中包括了最重要一件事情呢，就是这个到宇宙的本质到底是什么啊？我不是讲哲学啊。那么主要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科学家，就是爱因斯坦啊。爱因斯坦呢，他发明的广义相对论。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观点，同时也到现在为止呢，我们认为呢是最接近科学的宇宙的这个本质的哈。我们来看下面一张图片，简单的说呢，你把这个我们整个宇宙空间把它想象成一张这个薄膜啊，一张薄膜，就时间跟空间其实是混合在一起成为一体的。那么地球是一个有质量的东西，那放上这个薄膜之后呢，它就往下凹陷了，不是吗？好，这个最白话的。这个来说呢，就是这个有质量的东西放上去之后呢，这个时间跟空间呢就开始扭曲变形了。地球是如此，如果把一个质量更大的太阳放进去呢，我们看下面这张图片，当这个更大质量的东西放上去，凹得更厉害，不是吗？这个地球就在于这个弯曲变形的这空间当中呈现的一个均速的直线运动。爱因斯坦这个非常颠覆的这个理论，到现在为止，他通过了一关又一关、一关又一关的这个检测，证明他的理论是对的。这就是我们现在那么应该去了解的一个最新的一个科学的这个理论哦。那么同样的，在这次的国立故宫博物院的这个展览当中呢，我们看到了很多的玉器的这个展览。策展人蔡清良博士，他希望透过这次的这个玉器展览。除了让我们欣赏到这次玉器之美之外，同时呢，也带给我们很多重要的这个联想。这个联想呢，让我们去赞叹过去古人的想象力之外呢，同时看到这些一个很特别的这个造型。那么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这个造型是有可能存在的，有可能存在的原因就是因为爱因斯坦这些重大的发现。但是你还是会说，这种扭转断裂的身躯啊。绝对是想象的动物，绝对不可能存在真实世界。当我们这么说的时候，现在的科学家就出来了，他说等等等等哦，你认为不可能存在的形体，我认为更符合当今物理界对于时空的认识。所以何为真，何为幻，我不知也。
我们这里要花一分钟来谈一下爱因斯坦，为什么呢？爱因斯坦是科学史上非常幸运的人。我们刚才所谈的是他的广义相对论，不是各位所熟知的他的狭义相对论 E等 MC 平方。我们谈的是广义相对论，就是时空扭转的这种重力理论。爱因斯坦有多幸运呢？他提出广义相对论是1915年，二次大战刚结束，1919年，只花了4年的时间，他的理论就得到了证实，透过观测日食。所以从那天开始，整个世界为之改观。我们所熟知的达利，所熟知的爱学，我们所熟知的很多电影，其实都是广义相对论之下的影响。戴先生，今年是几年？今年是2019年，是广义相对论验证百周年纪念。我这展览其实内心有个初衷，我是为了向大师爱因斯坦致敬而办的展，所以眼前这件作品是所有的展览的出发点。因为当我看到这件作品的时候，我说这不是广义相对论吗？而百周年纪念要来了，所以我们替他办个展吧。但是我们这展其实还有个目的，什么目的？我希望，最希望是学生来看。学生看到这件作品的时候，首先对于2000多年前的艺术产生赞叹之心，不可思议；同时对我们自己的心理视觉产生好奇，我们视觉所认识的就是真的吗？还是幻觉？同时呢，也对物理学产生好奇。物理学到底如何来解释这种难以置信的形体？如果学生来看，对这些领域都产生好奇心，而去进一步去研究，我想就啊，这是我内心最大的愉悦。不过讲到这边，我想那个我们的观众朋友可能非常讶异哈，这就是为什么我对这个展览印象特别深刻的原因。作为一个中国玉器展览，居然这个跟爱因斯坦会有关系。好，东西像成立在那边的。当你当时发想做这个展览的时候，在馆内、在院内有没有被 challenge？ 我们院内任何的展览都会有，因为大家都是求好心切，希望我们先来提出疑问，不要让观众提出疑问。如果都通过院内的考验，那就代表可以通过其他的考验。所以当时你的同仁有很大的疑惑吗？对啊，因为毕竟这是故宫收藏的是文物，那我们要加入科学的观念，加入心理学的观念，是否可以跟我们院？为社会服务的初衷能够吻合呢，这是非常重要的。当然我们院方最终还是接受了这种观点，因为毕竟就像我刚才前面所说的，博物馆是为大众而服务。我很期待大家不但了解了艺术，而且会能欣赏它，知道用了什么艺术形式，同时对自己产生好奇。我说过，我们这个是人为中心的展览，我们的视觉到底怎么运作的，为什么会觉得这一件精彩，那一件平凡？为什么这一件的创意就是比较高？势必我们得认识自己，认识自己的同时才会发现，我们所感知的世界未必是真的，而我们所认为真理的科学，恰可以来做这方面的解释。所以我觉得，这对于社会教育而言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想法。所以，这件东西让我非常讶异哈。这个在你讲它的这个造型之前。这件它原来是齐家文化的玉器，对，是这件。其实从这里看出来，玉器迷人，就是因为我说它有很多讯息在里面。这件作品，如果你仔细端详的话，你会发现它本来是内圆外方的玉虫，而且是距今约4000年前在中国西北方的齐家文化。又过了2000年到西汉，西汉的设计者开始在向料了。他想说，我该怎么样来做它呢？因为西汉有一些容器，广为就是我们所熟知，所以他第一步，你看，就像我们第二张照片，他替他贴上了一个器座，就变成一个容器了。接下来为什么我们说要佩服他？因为他只剩下4个角，非常比例非常少的玉料，可是他最终设计出了什么？他最终设计出了2只展翅的凤鸟，跟4只。神兽环绕，而且所有的神兽都是扭曲的身躯，你看那些特写，难以置信的动感跟张力。如果我们不晓得它原来是内圆外方，只看这些神兽，你会认为它实际上是有充足的玉料让它尽情挥洒，可实际上它的限制极其严苛。你当时刚进故宫看到这些东西的时候是什么心情？内心激动，难以平复。何况还可以拿在手上摸，我觉得全世界上都没有像我这么幸运的人。所以我们这里是简单说一下，当我们知道我们这里要谈的是什么，
我们并不是说以前人知道广义相对论，所以他能创作这艺术形式。恰恰相反，我们是要说这些难以想象的艺术形式，你会认为它是虚幻的，可是实际上用当今真最先进的科学理论来看待它的时候，反而更符合科学的一些观点。我们就希望大家看到玉器，能够对科学产好奇。就像黑洞最近最红的议题，你看我们这里就谈了黑洞，这些艺术的形式其实就好像神兽跑到黑洞边缘被拉扯的身躯，其实它艺术形式就是如此。我们是希望大家对于它艺术形式有所理解，能同时也理解这种艺术形式跟科学理论略有关联。我们再说这一件，这件实际上是东汉的皮带头，它虽然小，但是它的艺术成就令人难以置信。我们把它放大照片来看，你会发现它的十二点钟方向是它的头部，你看到它是三角形的头部，你可能觉得有点什么，有点滑稽。但是你看第二张照片是斜侧方照，你会发现实际上这是什么？这是一只张口咆哮的神兽，就像刚刚那个桂巨状的神兽一样，一模一样的设计，同一个时期的技巧。我们看到十二点钟方向是头部，九点钟方向是它的右足爪。这时候我们一定会认为说左足爪就在附近吧，可是再细看会发现左足爪从第二张照片头颈后方延伸而下，这是难以置信的形式。但是你会说足身错位，这肯定是幻象，不是真实。当我们这么说的时候，物理学家又跑出来了，他说等一下，他说你有听过莫比斯环吗？莫比斯环我们知道一长条转扭一转然后接在一起，我们知道艾雪受到莫比斯环深刻的影响，他的蚂蚁都在上面爬的。这张图啊，是我一个朋友，就是一个科普作家汪杰先生的图，我把它借用来。这个奇异的时空啊，我们举个简单的例子，一只左手套绕了一圈就变成右手套，所以在这个世界工厂只要做一边的手套就行，你要右手套转一圈给你就是了。这种奇异的时空如果是真的科学认为存在的话，当你再回头看这件作品，你说这足身错有问题啊，科学家就会说等等，你觉得不可能的艺术形式可能更符合真实的时空。我们还是要强调，我们并不是说当事人知道这些物理世界，我们在当时神经世界他创造出一些奇异的艺术形式，正好符合今天很多物理的观点。所以我们希望透过艺术激赏之余，也对科学产生好奇。我们这边稍微做补充一下，你刚刚听到这个蔡博士所说的莫比斯环，也许你还在想这是什么东东啊？来，我手上有一个纸条，很多人都很了解，这是一张纸条。请问这个纸条有几个面呢？一定说是两个面吧，正面跟反面。如果正面跟反面的话，很显然的就不可能正反连续在一块，不是吗？我们从网络上特别找一段影片，让您大开眼界。原来呢，这张纸条只有一面。很奇妙吧，一张纸条呢变成一个面，还可以循环不断啊。这个是德国的科学家莫比斯呢，还有约翰里斯丁呢，在19世纪所发现的啊。那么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突破啊。如果用在这个工业生产上，你可以想象过去我们曾经用过很多这个录音带啊，录音带把它如果做成这个莫比斯环的话，你就发现它没有正反面的这个问题存在了啊。这个重要的这个观念呢，那么其实在建筑当中也可以运用啊，在荷兰、在韩国
都有莫比斯环的这种概念的建筑。画面当中你所看到的，这是一个笔稿，这个笔稿曾经出现在中华民国台中市文化中心的那么当时的这个建筑的笔稿，这是一个法国的设计师所设计的这个图啊。那么参加我们这个笔稿，不过后来他并没有中选，很可惜啊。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了不起的这个设计啊。当然，今天我们在讲这个故宫博物院的这个玉器的时候，你会发现，在2000多年前的这个玉匠设计里面，就已经出现了类似莫比斯环的这种设计。另一方面呢，我们来看看这张图。你看到之所以很感动的，是因为你看到这个龙的这个身形蜿蜒，同时有力。尽管有很多的云雾把它遮住了，但是呢，你会认为这个龙是连续的。但其实，在画面上呈现的时候，坦白说呢，它是被这个水墨给遮断的，不是吗？但是为什么你会那么会觉得它连续在一块一气呵成呢？这种视觉的心理学，一直到了1920年才成为一个研究的这个项目。在当时2000多年前的玉器呢，那么其实就已经展现的这玉匠，他已经掌握了人的这个视觉心理，充分的运用在玉器的艺术上面。如何创造动态错觉？平闪的原则就是头身躯不动，主爪朝向不同方向。兽既然主爪要符合前足在胸，后足要在腹，你又要让它朝向不同方向，我如何解决这个问题？这是汉代艺术设计的首先碰到的困难。它的解决方法其实说出来也很简单，它解决方法就是把兽像毛巾一样扭转，一扭转，前足还在胸啊，后足还在腹，可是就朝向不同方向了。所以刚才那只玉熊，我们刚才所看到三只神兽，为什么身体扭转？为什么像断裂一样？因为它要创造平衡效果，就像这件作品一样，就是典型的它的回答。你看这一件玉器大师，他如何回答呢？解决这个问题呢？我们看第三张照片，这个头跟它的身躯，你觉得理所当然、合情合理？它向左行移动。你再看第一张照片，就是我们这一次陈列的角度，你会发现它身体扭转了，上半身从地里面扭转而出，它的左前足扣在它的背上，它的右前足顶在地上，呈现扭转力量。所以你看不同的方向的时候，自然产生不同的运动感。这件呢是故宫的名品，就是长乐壁，典型东汉的作品。你看，我们要回顾我们一刚开始说到什么？我们刚一开始就说，方向是如何产生的？我们回到东汉嘛，东汉有一个艺术家，手上有一块玉料，上面有各种颜色，他开始向料思考，到底要怎么设计呢？因为汉代的艺术目标是动感，所以他最后决定把玉料的颜色竖放。一束放，云气就由下而上了。而且你看，它特地保留中间玉料的颜色是完整的，只略有一点点颜色相连接，取得彼此之间的联系啊，这很高明哦。而在这个云气环绕之中，它设计了什么？它设计了汉代常见的四麟，就是青龙、白虎、朱雀、玄武。我在这个解说图上面画了白虎给各位看，你看又是蜿蜒的身形，仔细看它的上半身是扭转的，它的左前脚跟后前脚朝向不同方向，这种扭转的身躯如何取得和谐呢？为什么说它是高明的作品？它直接利用玉璧的轮廓就把身体解开了，这个是充满了创意跟巧思的高手之作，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令人激赏。在我们连续2天的专辑呢，我相信呢，你一定跟我一样，当初看到这个展览的时候呢，那么一定非常讶异。原来看待中国古代的玉器呢，可以从心理学，可以从科学甚至数学的角度去看待啊。这个展览能够出现，其实坦白讲，真的应该感谢国立故宫博物院哦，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突破在啊。我应该算是媒体里面最早知道这个展览的，因为当时呢，那么在他们展览之前有一个演讲，我去聆听这个演讲，当主讲人就是蔡博士啊，我非常的讶异哦。那么在故宫，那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构思出来哈。看过这2天的展览，我相信你也跟我一样的感觉，就是这个策展人脑筋到底怎么想的哈？怎么会出现这样的一个特别的，而且有趣而重要的这个展览啊？那么待会呢，我们将告诉您当时呢这个策展人他怎么想，怎么样构思这个展览，同时又碰到什么样沟通上的障碍？别走开，我马上回来。
你大学念商，再转念艺术史。我知道你对乐器其实接触蛮久的时间，是。那你什么时候开始用这样的观念开始去看待乐器？是什么时候开始建立的？用这种心理学的角度出发，大概是20年前。20年前。对，因为它解决我一个问题。嗯。它解决我什么问题呢？就是为什么商西周春秋战国，乐器给你感受如此不同？也就是说，人家俗称的为什么风格不一样？嗯。风格不一样，很多人有不同的解释。嗯。但是我得找到一个我认为我接受的方式来解释。所以我接受的解释就是，因为乐器是学习而成的。嗯。就是。对于做的人，他必须要根深，就是要扎实的训练，他才能创造出他想要创作作品。所以他的受训的过程会造成他一个风格难以摆脱的一种惯性也好，或者是模式也好。所以，而下一步我又产生好奇的是什么？那虽然他是这么设计啊，那为什么我就是觉得汉代就是如此动感？为什么西周是另外一种感受？到底发生什么事？所以。显然就要回到自己，我们的视觉到底怎么运作的，所以我才会说，其实我产生兴趣的重点是人，人包括了作者跟观赏者，我们到底是如何训练才能创作出这件作品，观赏者就是又如何他的视觉如何运作才能感受到这种视觉的特性或风格的特征。这个展览它的 idea 我觉得是一个创新啊。对中国乐器的这个展览，不论在什么地方，都是一个创新啊。但我总觉得还是不足，比方说灯光，比方说解说啊，这些我觉得以故宫应该是可以做到，但没有做到。你自己不会觉得遗憾吗？我想啊，这可能也得怪我自己，因为我们在设计这个展览的时候，我并没有提早很多年就让他们知道说。我打算做什么所以当一步一步要办这展的时候，因为预算是先编好的，不是后编的，预算早先就编了，所以我是说这个追根究底还得怪我自己或者所以下一次当我还有新的想法的时候，我应该提早5年就说出我的想法，或许我们可以一步一步把它完成。所以我刚才会跟戴先生说也是如此，我们用了 QR code 拍了一个17分钟的影片，用很多照片，其实也就是希望能希冀能够弥补一些缺憾。你这个影片也是我看过，我自己个人哈，对故宫的影片里面大家评价最高的一次哈。你跟工作人员在沟通的时候有出现过障碍吗？难免的，因为这个影片我知道不好拍，因为尤其有些概念用动画来显现，我跟他沟通的时候是用言语说，我也没办法画给他看。但是我们要说了一些概念的时候，用一些图做解析的时候，他可能误会，所以里面其实来来回回改了很多次。尤其有一些对于那个角度的拍摄，其实我知道应该怎么样更好，可是如果我们缺乏明确的讨论，其实这是在所难免的。所以对于策展而言，只能希冀导演啊其他人能够多一点包容心，忍耐一点，对我提出苛刻的要求能够欣然接受。其实就在我们录影的前不到24小时哈，好几个国家同步的发表了一个共同的一个研究的成果，就是让人类看到了黑洞的存在的第一张照片哈。那么在爱因斯坦理论提了那么久之后，这个也是一个重要的一个验证啊哈。那我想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今天这个节目，我们介绍了蔡博士，介绍了他所策展的这个，在乐器在中国文化上占有这么重要的地位，那么以汉代跟这个战国距离现在2000多年，这第一次我们看到了用全新的方式去诠释乐器的美，去诠释线条，那么在我们的视觉当中出现那么什么样的一个这个时空跟虚幻的这种感觉出来，我觉得这是让我觉得特别兴奋的一件事情。也同样的，我们也可以希望那么未来呢，在这个蔡先生的这个努力之下，再看到对乐器文化的新的阐释。也跟您说声辛苦了，谢谢，我继续努力，谢谢大家，也请大家要锁定我们频道，别忘了继续收看国宝档案。